今天晚间，高雄发生了重大酒驾意外，一名黄姓男子酒驾车祸酿成了一死三生。警方调查后发现，肇事驾驶已经是第三度酒驾，而且还走就被吊销驾照。检察官昨天晚间讯后向法院申押禁见。高雄地方法院今天凌晨以酒驾致死罪裁定羁押，并未禁见。 刚刚说抱歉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从警局被移送到地检署复讯，肇事的黄姓驾驶连说三次对不起。26号晚间，他酒驾行经高雄河东路国民街口时，撞上林姓一家四口，妈妈被撞飞，当场死亡，爸爸跟两个女儿也受伤，女儿们还在加护病房。高雄市长陈其迈喊话，要法院从重量刑。 假护病房。高雄市长陈其迈喊话，要法院从重量刑。死者家属也希望亲人是最后一个酒驾悲剧。我女儿是最后一个，要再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希望能够很严惩这样子的法律以后，希望能够有这样子更严加的那种状况。驾驶在民国95年、98年都有酒驾违规记录，26号车祸时，因为属于5年内再犯，被吊销驾照还无照开车，酿成悲剧。不幸身亡的范姓女子从新竹嫁来高雄，跟父母感情很好。23号才跟妈妈说耶诞快乐，再见面却是在殡仪馆。较好的啦，较在厝边，哪样嘛无看嘛，开始做善良的啦，对不对？不然，人家都气的。警方依不确定故意杀人罪、酒驾肇事致死等罪嫌，将黄姓驾驶移送，同行的友人则被连坐罚600到3000元。高雄地方法院28号凌晨以酒驾致死罪裁
酒驾，当中50件都是酒测值超过每公升0.25毫克，涉及公共危险罪嫌被移送。记者王柔婷、陈显坤、温正恒、钟建刚综合报道。